20章的40节、45节，20章的45节。因为20章我们上次也记得说，20章的45节到49节，其实在希伯来文圣经里面是21章的第1节到第6节，是不是哈？所以然后我们来看这个现在神呢借着以西结用2个不同的比喻，一个是这个火焚烧一个树林，另外一个是这个刀剑的这个所谓刀剑之歌的比喻。这2个神，你的以西结每次用比喻的时候，他是很哀痛的，因为神都是借着他的比喻来表示出，或者是这些也在犹大国的耶路撒冷人所遭遇的痛苦，或者是神要作为哪些行动要审判他们。这个是第一个45节到49节是林木被焚烧的比喻，好像整个的树林整个烧完，用火来，这个火来焚烧，火就代表神的审判要面临到这些一个个长在那里的树林一样，这个情形。这个很像这个17章的，有点像。那你称到这个耶路撒冷犹大被毁灭，被火来焚烧。好，我们来看45节。所以同样的有文学的记号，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神所说的话。他说：“人子啊，你要面向南方，向南低下预言，攻击南方田野的树林。”这个南方，面向南方。当然，这个以西结他是在被掳之地，他看的耶路撒冷恐怕都是南方。这个3个南方都是不同的字。那个一方面，这个第一个字是南方，南方就是原来是提曼的意思。提曼的话是在靠以东那个地方，也或者是他原来的意思是这个是说，我如果面对东方，我的右手在的就是提曼，就是这个南方，所以我们中文就翻成南方。但是这个还有一个尸体的，这个尸体的话，大部分都指的是这个在这个新千禧年的时候，或者新耶路撒冷城的时候情形。以西结用了它很多次，用了10几次，他一共用了多少次啊？用了12次。这一次是用在审判。当你面对着东方的时候，你所在的南方这个字告诉以西结说这是南方。南方你要做什么？你要向南。向南的话，这个又是另外一个字。这个 Duran 是在那个这个所谓的也是一个南方。那这个南方的话是在别斯巴的所谓北边一点点的地方，也是一个南方。要低下预言，这个低下预言就好像这个云彩，如果我们要下雨的话，一定要有下雨的云彩。那个雨水从云彩里面滴下来，他所说的预言就要降在这些地方一样。这个是形容低下预言，攻击在南方。这个南方就是南方的旷野了，都是靠近南边旷野，靠近以东的那个附近的一个地方。所以他用了3个不同的字，我们不知道什么原因，但是他就是用来形容说，这就在那里。其实他指向哪里？耶路撒冷。犹大和耶路撒冷是他要指向的方向，他要对着他们说预言，对着他们说预言。通常我们指的南方是这个第3个那个字的南方，它叫那个南方。但是我们所看见的，他要向南方低下预言，是向着耶路撒冷来说预言的。好，这一次的预言，凡有血气的都必知道我是耶和华，使火着的，这火必不熄灭。这是神审判的火，凡有血气，一切的。现在不像以前说善人还得以存活，如果行恶的人，他们必得毁灭。现在是凡有血气的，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地步的时候，最后面临的这个整个的城被毁灭的时候，没有人可以逃过了。于是我说，这是以西结说的主耶和华，人都指着我说，他岂不是说比喻的吗？好像这个不是真实的，人都难以这个令人费解的。人说你说了这么多的事情，真的会发生吗？还是存了问号？人都不相信，人完全不相信。但是为了要证明神是借着以西结说这样的话，以西结下面整个的21章讲的就是连这个巴比伦尼布沙利甲要怎么样来进军到耶路撒冷都给指得清清楚楚的。所以下面我们看到21章的时候，这个神的这个所谓的刀剑之歌
刀剑之歌一共有4个信息，整个的21章，包括神如何的来审判，巴比伦人如何的进军，巴比伦人如何来进攻他们，都给他写的清清楚楚。这个在巴比伦还没有这个行动以前，他就给他做好了。所以我们很快的看到这个第21章了。第21章是所谓的这个刀剑之歌。第21章这个4个信息，神给他们4个信息，他的文学记号也是耶和华的话领导我说。第一个，第1节到第7节，神要实行审判，神的刀已经拔出了刀鞘，这个神的刀要实行审判了。人子你要面向耶路撒冷和圣所，低下预言攻击以色列地。所以这个南方很明显的，前面所提的南方就是这个耶路撒冷和圣所，是不是要低下预言？我们也知道这个时候很显然耶路撒冷还没有被毁灭，然后圣所圣殿还在那里。这个时候神借了以西结所说的话，说什么呢？对以色列地说，整个的以色列地，耶和华如此说，我与你为敌，看我与你为敌。这个是他自己的子民，以色列被约，这个违背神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诫命，神要看他们作为他们的敌人，并要拔刀出鞘，这个刀就是审判的刀，从你们中间将义人和恶人一并剪除。哇，这个是很难过的事情了。所谓的这个义人和恶人一并剪除，然后你看第4节我既要从你中间剪除义人和恶人，所以我的刀要出鞘，自南至北攻击一切有血气的义人和恶人。所以这个当初这个其实是这意思，他们要翻的时候他们很难翻。你说义人和恶人，前面才讲了你要义人可以存活的，为什么现在对他就把它改成不义的人？这个，所以他就把那个义人改成不义的人和恶人，但是这个也不对的，这个是他照了他自己的意思去翻的，对不对那这个神所说的，也许是照着人的角度没有人可以得以幸免，这个整个城都毁了，是不是那或者是有的人说，也许他说剪除是他们把他这个被掳了，有人是被掳了。如果是一人是被掳了，恶人被剪除，这个还可以。但是这个到了我们人的这个想法，不管是怎么样，到那个时候神要审判的时候，那一人和恶人在人的角度上看起来都是一样的命运。神的审判临到那个城市，没有人可以得幸免，是不是？人这个都没有人可以幸免，所以神要从他们中间剪除所有的人，凡有一切有血气的，自南至北攻击一切有血气的。这个是，我跟你说过，一个人都没有。对，但是你看，对，还是有耶利米还是那些，还有一些少数的人在那里嘛，是不是但是，对可能是就是从人的角度上，这个灾祸临到了，那巴比伦人来的时候不分什么，是不是？他能够要毁灭那个整个城市，也许有的是被掳，我们知道最后的结果，有的被掳的，有的还留下来了。不是所有人都死亡，但是这是神所说的话，是说他要剪除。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知道，那个时候，耶利米是在犹大地，在耶路撒冷，对，他跟那些留在耶路撒冷的这个犹太人讲这些话。那以西结是在巴比伦被掳之地，跟被掳之地的以色列人、犹太人讲这些话。那我们知道以西结跟被掳的之地的人讲的话，在那个时候不可能会传到犹大地。这一点我们不完全的清楚的是，说不定是有从犹大地的人到他们被掳地的，也有可能。就上次我们讲的那些先知来求问的时候，你说是那个被掳的先知呢？不是长老，那些长老来求问的时候，你说是被掳的长老呢，还是说有的是从犹太地来的？当人知道说现在有先知为神要说话的时候，他们就要问清楚嘛，问这些。所以所以有的人这个翻这个以西结书，总认为说以西结会被提到耶路撒冷做一些事情。因为他不是看见好多吗？看见圣经里面看得这么清楚，那我们就不知道真正的情形怎么样。但是这个奇怪的是，以西结和耶利米彼此都没有提他们彼此的名字在他的书里头，所以他们有他们的对象。
那这些对象，至于说耶利米是很清楚，他一定是在那个犹大地，但是以西结的时候，说不定也有犹大地的人到那里去，但是我们都不清楚，他并没有明写。至于说他的信息是针对了这个耶路撒冷的，倒是非常非常的清楚。可是后来我们看见哈，那会看见以后的经节，说是那些人当耶路撒冷被毁的时候，这个消息他有人会把这个消息带到以西结那里去，所以他的马上就这个雅口的这个禁忌就解除了，所以也许他还是有通信息的，是不是？作为一个神的先知，作为一个那至少说人还这些长老还知道他，或者是怎么样，还会在他得到这个信息。所以我们知道从以斯拉跟尼希米的那个书本里面，我们知道从耶路撒冷要到那个被掳之地的那个旅程要差不多3、4个月，对，蛮久的，那个时候蛮久的，对，蛮久的。所以我们就不知道是这个他真的是出现在耶路撒冷，还是传导他的信息也好，或者是他只是在灵里被提到那里，他所看见的意象都不知道。第五节，一切有血气的就知道我耶和华已经拔刀出鞘，必不再入鞘。这个原来的时候啊，他们这个应该追念，他们能够厌恶，他们能够知道神的时候，他们就可以悔改了。现在太迟了，现在知道神已经拔刀出鞘了，你们就知道这个神呢要实行审判了。一切有血气就知道耶和华已经要实行审判，这已经这个，所以人子啊，你要叹息，叫以西结要叹息，在他们眼前弯着腰苦苦的叹息，这就是他的动作。他又做个动作，要弯腰叹息，弯腰叹息，表明他是这个一个人弯腰是表示自己身体不好了，是不是？好，那个这个腰都直不起来了，那已经是衰老或者衰败，那是实在是已经失去了所有的力量。那原来他的腰，我们知道，我们人的腰都是我们的力量的这个来源嘛，是不是哈？所以失去了力量，这个作为一个先知的动作来代表说，他实在是悲哀到一个地步，你所有的力量都用尽。第七节，他们问你说为何叹息呢？你看这个又是作为一个动作，他让周围的人或者他传信息的人能够知道说，你就说因为有风声。灾祸要来，人心都被消化，手都发软，精神衰败，气弱如水。在第7章我们看到这个气弱如水，一点力量都没有，那个膝盖像水一样。看呐、这灾祸临近，必然成就，这是主耶和华说的。他要传讲这个信息，这个毁灭，这个全面性的毁灭是可怕的，没有人可以能够躲避，大家都会得这个惩罚，这个灾祸要临近，这个灾祸的信息。好，下面我们看第二个，第一个是第1节到第7节是说耶和华的刀已经出鞘了，审判已经临到了。第二个是刀剑之歌，刀不仅是出鞘了，而且这刀是磨利了，啊，磨得非常的利。它这个第8节到17节是所谓的真正的唱这个刀剑之歌，磨砺的刀剑之歌，刀被磨砺了。这个第8节到17节是很有意思的，它是分成3段，然后2段中间都有一个插曲，就是这个杖。杖本来是王权的杖，但是这个王权的杖是这个犹大国的君王的杖呢，还是神惩罚他们的杖？这个就是要我们来理解。所以它一共分成3段，第1段是从第8节到第10节的上半，然后我们看到哈，第8节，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人子啊，你要预言。耶和华吩咐我如此说：有刀，有刀是模块擦亮的，这个像诗歌一样。这个有刀，有刀是模块擦亮的，这个刀锋是非常的锋利的，而且模块要为杀戮，擦亮要为像闪电。我们岂可快乐吗？把我指的杖藐视个数。这个是第10节的下半部，是停在上半部是这个一段。那个这个刀，神的刀已经出鞘，神的刀而且磨快了，磨利了，而且是马上就要实行他的审判，是不是？而且他的刀剑是锋利，是杀戮，是凶猛。这个毁灭性是全面性的，全面性的毁灭。所以你知道，这个当这个以色列人他们耶路撒冷被毁了之后，
他们想到那个耶路撒冷被毁的，恐怕这个印象会很深的，一直到很久很久，他们都会纪念到那个耶路撒冷。每一次等到以后，他们常常纪念是耶路撒冷城被围的那个日子，永远纪念那个日子，因为那个是一个全面性的毁灭，他们都没有办法相信的，那个是神的圣城，还有圣殿的呢，是不是？所以这个是把他们整个的观念打破了。好，下面这个第10节的下半段很难解释。我们岂可快乐吗？或者我们不要快乐？罚我子的杖藐视各数。不晓得是这些以色列人啊，还在去依靠这个所谓这个杖所代表的这个王权，说君王还可以能够那个保护他们，带领他们度过这样的难关呢？还是说这个杖就是神审判的杖？因为本来这个罚我子的杖那个，它可以翻译成这个我子的杖藐视各数，我子的杖藐视各数，或者是这个你们不要欢乐，我儿的，因为那个杖也可以翻成皇杖，也可以翻成杖，也可以翻成那个这个支派。说我儿那个支派啊，不要藐视各数，这个就很难了。这个对有些希伯来文要翻成这个合适的，但是我们可以理解的是说，这个神的惩罚以色列人的杖，要毁灭所有的这些树林。前面我们讲了，火来审判这些树林，所有的人都要受到这个审判。那这个是应该我们可以理解的这个意思。我的儿子藐视和一切的，或因为他们藐视一切的劝告，当神的审判的，因为他们藐视一切的劝告，所以神的审判的杖要能够完全的能够毁灭他们所有的个数的倾向。这个是很不容易去解释我们这个原来的希伯来文的意思，大家也不太清。但是很奇怪，这个只在《刀剑之歌》的第1段的一个插曲，然后第2段还有一个杖，所以也许这个2个连在一起还有点意思。好，我们下面看这个第2段是11节到12节。这刀已经交给人擦亮，为要应手使用。这刀已经磨快擦亮，好交给行杀戮的人手中。所以交给有另外的人，这个另外的人要成为神审判的杖，让他们能够进行杀戮。这个刀已经擦亮，一再的讲擦亮，交给人擦亮，已经磨快擦亮，交给行杀戮的人。第12节，人子啊，你要呼喊哀嚎，因为这刀临到我的百姓和以色列一切的首领，他们和我的百姓都交在刀下，所以你要拍腿叹息。拍腿叹息是忧伤的表示，像耶利米一样，他也常常拍腿叹息。这个是这一段是一切的百姓和一切的首领，所有的人，包括所有的人。那下面的13节的时候，就是这个第2个插曲，第2个杖。我们来看看这个第2个杖，有试验的是，若那藐视的杖归于无有，怎么样？如果这个我们只能解释，这是神审判的杖。当这些人藐视了神审判的杖，都要归于无有。我们只能这样来解释它。那这个也许是这个意思，就是说，你们都藐视神的审判，但是你最后神的审判临到你们的时候，你们要归于无有，归于无怎么样？这是耶和华说的，是所谓的试验的事。这是第2段的插曲，第2个那个杖的插曲。下面是第3段的这个诗歌，在这个哀歌的形式，一个诗歌的形式嘛。这是14节一直到17节了。他说：“人子啊，你要拍掌预言，我耶和华要使这刀，就是致死伤的刀，1年3次加倍刺入，进入他们的内屋。是大人受死伤的，就是这刀，还有1年的3次。所以这个。”当神很借着以西结很仔细的把他所要实行的审判要告诉以色列人的时候，是这么的仔细。这个一而再1年3次，要使得所有的人，包括所有的大人，都要受到这个杀戮。然后第15节，我设立这恐吓人的刀，攻击他们一切的城门，使他们的心消化，加增他们跌倒的事。这刀照得像闪电，磨得尖利，要行杀戮。这都是形容，这是诗歌体的，所以你看起来都是形容这个刀的锋利和杀戮的凶猛。刀啊，你归在右边，摆在左边，你面向哪方，就向哪方杀戮。
全面的，哪一方无论是左边、右边、前面、后面，全部都是刀啊！你归在哪里，就是各处都是。我也要拍掌，并要使我的愤怒止息。这是耶和华说的。这个拍掌的时候啊，我们因为拍掌本来是欢乐，有的时候，但是作为嘲笑用也可以。所以前面他叫以色列要拍掌，要以西结要拍掌，然后现在神也要拍掌，神也要讥笑他，说你们所犯的错误，你们自己尝到自己错误这个犯罪的结果，是不是哈？那这个是一个诗歌的题，所以借着这个诗歌的题，那个形容这个刀已经被磨快了，是锋利的刀，锋利的刀，杀戮的凶猛，这是这个诊断。这是第二个信息。第三个信息就提到说，怎么样使得这件事情会发生呢？神就兴起他们的仇敌，成为审判的刀，要来灭绝他们，是不是好？来，我们来看18节到32节这一大段，这个刀，神审判的刀要指向耶路撒冷。18节到27节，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说：“人子啊，你要定出2条路，好使巴比伦王的刀来，这2条路必从一地分出来，又要在通城的路上画出一只手来。”这个原来这个背景我们都了解了，是不是？包括推罗，包括犹大，包括这个亚门，这3个人结盟了。当然，推罗就包括西顿了，他们就合在一起了。他们结盟，因着埃及的这个怂恿，他们要反对巴比伦人西底家这个做王的时候。但是现在巴比伦人就带尼布加利沙带着他军队来了，他从哪里来啊？他从这个加勒底，就是说巴比伦人的地方，一直来到了。你知道巴比伦人要到这个巴勒斯坦地，他一定往上走，一往上走就到大马色，他就在大马色的这个伯拉地这个地方停下来了。然后停下来之后啊，他要决定一件事情，到底先打哪一个国家？有推罗在他的右边，如果他是面对了这个南方的话是，然后下面就是耶路撒冷，在左边是他的这个亚门人，所以他要决定是怎么样做。但是推罗是最难打的，是不是？推罗为什么难打？因为他在海上，他的那个真正的那个主力是在海上，所以他以后摆了慢慢的说。所以现在唯一要决定的只有2件事情：到底是先打犹大国呢，还是先打亚门人？这是他要决定的。所以他以为是他决定的，但是其实神已经帮他安排好了，是的。所以他要决定这件事情，但是你看到他做了很多的事情，这个很有意思。那个，我们以前的时候，那个，你会不会画以色列地啊？每次画以色列地就是一个破刀，是不是？这个是什么？加利利海，那死海在它下面，死海在下面。然后，那在所有的这个以色列地的话，你要去以色列地，这个是可能是巴比伦，巴比伦到上面去，这个是大马色，从大马色再下来，再下来的时候只有2条路可以走。平常的话，你知道一个叫沿海大道，一个叫国王大道，因为这里的话，这个亚门、摩亚、以东这些都在这里，是不是？所以它只有2条路可以走，一条是走这里，一条是从这里走这里。沿海下来，然后这里的时候大概是耶路撒冷会在这个地方吧，哈，他会转到这里，经过米基多，接着耶西里，那个叫什么耶西列，然后一直下来，直接打到这个耶路撒冷，或者是他还可以沿着这个约旦河再下来，一直到耶路撒冷也可以，所以这是他可以走的路。我们来看啊，他是怎么走的。这个我们现在知道巴比伦王出来了。这个以西结，人家说以西结都没有论到巴比伦的这个审判到底在哪里，所以我们再看看有没有他对他的审判。你要定出一条路，使刀来到亚门人的拉巴就是亚门人首都现在的安曼那附近，又要定出一条路，使刀来到犹大的坚固城耶路撒冷。好，现在他的这个决定很简单，他在这里的时候，要不然是打耶路撒冷，要不然打这个亚门大约在这里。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安曼是在那里。哦，如果他是面对着这个南方的话，这个耶路撒冷在他右边，这个亚门在他左边，是不是？然后第21节，因为巴比伦
巴比伦王站在岔路那里，在2条路上要占卜，他要决定他到底要打哪里。他唯一的办法不是去求告耶和华神，是他自己要去这个占卜。他怎么占卜呢？他做了3件事情去占卜，要配合这件事情，对不对？第一件事情就是摇签，那么摇签就是把每一个国家的这个名字摆在一个箭筒里头，从抽出一条箭来看，哦，上面名字是耶路撒冷，开始打耶路撒冷。又求问神像，他这个神像啊，不是他们是敬拜别的神，你有的时候也许是祖先的像啊，或者是那个家神的像，或者是可能是求祖先的神灵保佑他，他要打哪一个，给他一个指明。还有一个事情很奇怪，他要看牺牲的肝作为献祭的那个肝的那个纹理的情形哈，好作为他的决定。但是无论是他做哪一个决定啊，这3个都符合他的要求，就是要打这个，要打耶路撒冷。所以你看，在下面写的就说哈，这个第22节，他是右手中拿着耶路撒冷占卜的，他如果面对那个他那个右手的话，就表示他在右边的那个，他要打耶路撒冷，使他安设撞成锤，张口叫杀。他现在这个已经来到耶路撒冷，扬声呐喊，筑垒造台，以撞成锤，攻打城门。他开始要进攻耶路撒冷。你知道，甚至于尼布加利沙率领军队来到耶路撒冷的时候，耶路撒冷城的居民还认为他们是没有问题的。为什么？下面我们就知道了。下面你看哈，23节，据那些曾起誓的犹大人来说，那些起誓犹大人是向原来他们犹大是向巴比伦效忠的，是不是？现在他们背叛了，就是这些人啊。但是他们有一个依靠，觉得说他们有一个圣殿在这里，这是耶路撒冷城，神的圣城，他们在西安那里不会遭遇到任何的这个问题的。他说这个是假的，这是虚假的，对不对哈？他们都是这个，可是你要知道，这是神所安排的。他借着他自己的方法，这些外邦人借着他们自己的方法，是配合神的这个行动的。他说这是虚假的，这是虚假的占卜。巴比伦王要使他们想起罪孽，以致他们将他们逐出。原来哈，这个巴比伦王所做的这些行动，想起他们是不信神的，要想起他们所有的罪孽。他们的罪孽是什么？神叫他们不要去反对巴比伦。那他们去巴比伦立了约之后，还又要背约，他们要想起他们的罪过来，要把他们捉住。然后下面第24到27节，这是完全对于百姓和以色列王的这个审判，完全写出来了。这个在圣殿还没有耶路撒冷还没有被毁以前，主耶和华如此说：因你们的过犯显露，使你们的罪孽被纪念，以致你们的罪恶在行为上都彰显出来，又因你们被纪念，就被捉住。你这受死伤行恶的以色列王啊，这个西底家，他受了死伤，对不对哈？他很这个面临的命运非常的悲惨，眼睛被挖了，然后还被杀死。罪孽的尽头到了，受报的日子已到。主耶和华如此说：当除掉这个皇冠，这个冠这个字本来是用在做这个祭祀的裹头巾的，那也可以作为皇冠。是这样，你看用在哪里？讲西底家，它一定是皇冠了。你的皇冠摘下冕，境况必不再像以前像先前，要使卑者升为高，使高者降为卑。这个原来做王的，眼睛被挖了，被带到那半路就被杀了。然后那些原来的，你知道那个沙番的孙子基大利，他把他们提起来作为这个整个的这个犹大地的省长，这是巴比伦王做的。所以有的人升高，有人降低，这个就是这个情形。好，然后我要将这国倾覆，倾覆而又倾覆，一而再，再而三，3次再重复。这国也必不再有，只等到那应得的人来到，我就赐给他。那很多人都把这一句作为弥赛亚的这个预言，因为应得的人，这个大卫的王，这个我们知道，上次我们这个谁，那个 Spencer 跟我们提到的这个约雅斤、耶哥里亚，是不是耶哥里亚？他都是受咒诅的，他的支派都不应该一直等到那一位要来坐在大卫的宝座上那个应得的人。
就是那个我们所看到的，在创世纪49章10节的那个这个当这个雅各在祝福他的儿子的时候，讲到犹大的时候，那个细罗只等到细罗的要来，所谓的那个权杖，那个柜，那个作为这个国家的权柄的他那个就所谓的这个应得的人。无论是讲到这个细罗也好，或者就是那个有赐平安的，你看他说贵不离犹大，必不离犹大，权必不离他两脚之间，只等细罗就是赐平安者来到，万民都必归顺。所以也许在这里预言到这个耶稣基督要来的，成为坐在大卫宝座上的那一位应得的人。那这个是唯一的这个是我们看得见的所谓的影射到弥赛亚的，但是这些都没有被引用，所以我们在新约的时候既然没有被引用，我们就不太了解是这个意思这个正确与否。但是这个应得的人显然是，所以有的人就会说，应得的人是谁啊？尼布加利撒。尼布加利撒要来探访毁灭，是等到他来的时候，但是就不知道你要怎么解释。你可以解释说弥赛亚或者是尼布加利撒，但是弥赛亚是应该比较合适的，对不对？好，我们来看第4个信息。第4个信息就是亚门人也没有什么好处，亚门人只不过苟延残喘了几年。这个耶路撒冷被毁了之后，亚门人还是很高兴的，就是你看他们没有来打我们，哪里知道5年之后，那个耶路撒冷被毁是在主前的586年，是不是？到582年、580这个左右的时候，亚门人这个尼布加利撒再一次兴起来，就来去攻打这个亚门人。这下面讲的就是亚门人。好，这个第28节到32节，刀指向亚门，这2个人都逃不掉。耶路撒冷也是这样，亚门也是这样。人子啊，你要发预言说，主耶和华论到亚门人和他们的凌辱，吩咐我如此说：有拔出来的刀已经擦亮，未行杀戮，使他像闪电已行吞灭一样，刀已经擦亮，已经杀戮。29节，人为你见虚假的异象，行谎诈的占卜，使你倒在受死伤的恶人的景象上。他们的罪孽到了尽头，受报的日子到了。这个也是很不容易的去翻译，但是他说见到这些虚假的意象和行谎诈的占卜，也许都是亚门人做的。亚门人的行为，他们的行为是这样，使你倒在受死伤的恶人的景象上，倒在受死伤的恶人景象上，是他们虽然是这个尽量的防止，但是他们还是一样的，是作为一个恶人。他们这个神审判的刀要临到他们的身上，所以这个是你们罪孽到了尽头，受报的日子到了。然后第30节和31节，那这边因为我们将来在谈到第25章一直到32章，再论到亚门、推罗、埃及，很多都再重新再去提到要审判列邦的。这里提到了这个尼布加利撒不会放过亚门人。这是我们知道的，但是到30章，到30节到31节这里哈，就很麻烦，你不知道是针对亚门人讲的呢，还是针对尼布加利撒讲的？那如果是针对尼布加利撒讲的，就是针对巴比伦人讲的话，这就是唯一的一处以西结提到将来巴比伦人要受审判。但是针对亚门人讲的话，那个你哈，如果是亚门人的话，那就是连续到前面的这个，所以各是不同的解经家有不同的翻译。那我们只能说，这个可能是针对巴比伦人讲的，可能是针对亚门人讲的。你可以看哈，30节，你将刀收入鞘吧，这好像是对巴比伦人讲的，是不是？因为他们是神审判的刀嘛。那在你受造之处生长之地，我必刑罚你，也好像是对巴比伦人讲的。巴比伦人后来很快的就被人家被那个波斯毁灭掉了。我必将我的老恨倒在你身上，将我烈怒的火喷在你身上，又将你交在善于杀灭的畜类人手中。这个波斯人很快的就灭了他们，所以他们也面临到在他生长的地方、受造的地方能够
就被毁灭掉了。巴比伦城最后在这个被波斯人一夜之间就毁掉了，是不是？我们听过这样的故事，所以这个很可能就是说，这个针对了巴比伦人的情形来讲，因为不然的话，这个收刀入鞘对亚门人来说是不合适的。好，32节，你必当柴被火焚烧，你的血被留在国中，你必不再被纪念，因为这是我耶和华说的。像这个话又很亚门人也好，或者是巴比伦人也好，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们今天的话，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这是讲到了21章神的这已经安排好了，巴比伦人要来灭绝耶路撒冷城和亚门人，全部都要灭绝。这是神的刀剑之歌，他作为实行他自己的审判，他能够完完全全的完成这件事情。所以以西结在这里就讲好。那所以你看，我们刚刚提到说圣所那时候还在，他就已经把这个话讲出来了，所以告诉他们没有希望。其实以西结的信息和耶利米的是一样的，耶利米也是说同样的话，所以只有他们两个。现在我们听到了，只有他们两个讲这样的话，其他都是一切都平安啊，这个是华美的城啊，这是西安城啊，绝对不会受到这个伤害。但是那些都是假先知们说的，是不是哈？好。那下面的话，我们要这个下一次的话，我们今天发的讲义虽然是23章、24章的，因为我们很希望可以这个下礼拜很快的提到23章的话，就提到了这个同样的是2个淫妇的这个情形。那这个2个淫妇，一个是北国，一个是南国，一个是他自己的帐篷，一个是神的帐篷在他那里，代表这个神的这个圣殿曾经在这个耶路撒冷这个情形啊，作为他们再一次的。按照政治观念的角度，你知道人啊要依靠神，不是依靠人间的结盟。同样的道理，以赛亚也跟他们讲过了，是不是？那他们是依靠人的结盟，不是依靠神。所以我们下个礼拜会很快的结束呢23章、24章，然后我们就进入了列国了。其实我们这后面有好几段了哈，这一段25章到32章，然后33章以后的时候才真正的复兴嘛。真正的到40章到48章才是真正的这个新耶路撒冷将来的预言，所以我们还有好几段路，下面一段是列国，再下来一段是这个回复这个牧人这个牧养，然后再下来一段是这个最后的话是新耶路撒冷整个的回复。